接下来这对姐妹花啊，也是脾气火爆。本来很平常的一件事呢，却让他们怒发冲冠，对民警大打出手。不是你什么意思啊？不是民警了，行不行啊？走啊，不让走啊！你不是不让我们走啊？今天你抓住为主不留，我告诉你要干嘛？2015年1月11日下午5点多，在北京地铁6号线物资管理学院站，2名女士对执勤民警大打出手，导致民警身体多处受伤。当时警官要检查我们的身份证件，我说没有带。检查我身份证件的那个警官就追上来拦着我，不让我走。王芳和王玲是姐妹俩，当天执勤民警例行检查要求他们出示身份证，可姐妹俩谁都没带，又说记不清身份证号码。随后民警要求2人到警务室配合查询，可姐妹俩却急了。当时这个围观了好多人，然后都说强制执法，让把他们强制带至警务室。这个2名被告人就是还是不配合民警的工作，然后在民警把他带至警务室的过程当中，又有对民警有踢打行为，将另外一位民警的脸部给抓伤。经鉴定呢，之前的一位民警还有后面这个民警的伤情都构成轻微伤了。他的伤是你们造成的吗？是。由于案发时正值下班高峰，姐妹俩的行为引来大量乘客围观，严重影响了地铁内的正常秩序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地铁6号线的物资管理学院站。那么周围除了紧邻着物资管理学院呢，还有非常密集的住宅小区，这里每天的人流量非常的大，所以地铁内每天都进行着非常严格的安检工作。还是我觉得素质问题，这个我觉得配合警察也是我们每个公民应尽的义务。其实这也是为了我们整个社会安全着想的事情，而袭警的话，我觉得这种事情真的不应该。这个我觉得应该受到全社会的谴责。当然有很多人就是比较赶时间啊，或者就是不是太理解啊，可能会有抵触的这个情绪。大家和平处理这件事嘛，他需要你出示身份证就给他就行，他只不过是看一眼吧，然后核实一下。2015年4月9日，因为涉嫌妨害公务罪，王芳和王玲被提起公诉。回想起当时发生的一幕，姐妹俩后悔不已。觉得当时可能是做事情有一些冲动，当时的态度不够理智，以后若遇到这种事情的话，我觉得我会更加理解民警同志，也能够配合他们的执行的公务。市一线长一致，谢谢。提醒大家呢，以后在出行、乘坐地铁、交通工具或者出外旅行的过程当中，一定要带全自己的身份证件，不要在民警就是说盘查时造成不必要的麻烦，同时也方便民警工作，也利于自己，就不会造成这样的结果。当天法官没有作出判决，案件还在进一步审理中。